我们大家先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各位法师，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我们来看课本83页。上次讲到有修身跟无修身，我们有列了很多各个经论对于出家人的分类，宝积经的那么顺证理论的那么四分律的那么长阿含经的，就是各种经律论对于出家人的分类那么不外乎就是两类，好的跟不好的。那好的里面又有分凡夫跟圣者大概这样。那不好的里面大概就是没有戒没有定没有慧的大概是这样。好，那我们来看第三个前面是有修，有修就是好的凡夫身这个是好的凡夫身，有戒那么有慧那么有漏慧那么如果是无漏慧那就是圣身那无修就是没有戒没有慧。好，那第三个雅扬身。好，那这个雅扬身，我们先来看大智度论的解释他说什么叫做雅扬身呢？虽不破戒这个是从第二个来看的从第一个第一个有修身就是凡夫身，他虽然不破戒那破戒就变成无修身了，但是他没有智慧那前面有讲人别好丑，那这里不别好丑，顿根就是顿根，一般来讲顿根无慧就是对他所修行的或是对他所做的所行的，他不知道原因也不知道方法那顿根无慧愚痴暗顿，那么不知道好不知道恶。我们知道四种正见，第一个就是要知有善有恶，其实就是要分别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对于你来讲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对于你的修行来讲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那么对于别人来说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那么这个要分。那么你要知道好跟不好就是善跟恶了，那善你要知道善就有善的影响，只要你照做了它就有善的影响好的影响，恶它就有恶的影响那么这个要先知道的那我们大部分的人在善恶上认知的有一点不太一样有的人认为是善的那么世间认为是善的在佛法里面可能是恶的，世间认为是恶的佛法里面有些可能是善的那举个例来讲比如说杀生祭祀这个世间人以为这个是善的可以得到天的庇佑，那么佛教说这个是恶的那比如说布施持戒来讲那么有些世间人会觉得这个是恶的，就是不好的愚痴的那么笨那么自己辛苦赚的钱还要去给别人用那么类似像这样那么笨有福报不会享受，有钱不会享受还要这个不能吃那个不能用的禁忌那么多那么这个一般人认为可能这个是不好的就对自己不好但是佛法认为这个是好的因为现在的好那么未来可能很不好，现在的不好未来可能好但这个好不好其实是世间的这种认知是不太一样的那么从回教徒从基督教徒来看，你拜佛这个是拜偶像这个是不好的
啊，你信佛，这个是邪见啊，这个是不好的。那所以世间上对好跟不好的差别很大。那佛法里面第一个要你认识的就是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特别对修行来讲，你怎么样修是好的，你怎么样修是不好的啊。所以七觉知里面第一个就是要啊，那么重点呢、啊、也不是第一个啊，就是它重点在于择法觉知啊，就是到底要修些什么，到底要怎么修。好，那这里讲啊，这个都跟智慧有关系了。顿根无慧，不别好丑，不知轻重。那善不知道有善业，善业是怎么样，恶业不知道怎么样。那善业不知道有善报，恶业不知道有恶报啊，不晓得。所以有善有恶，有业有报啊。那轻啊是重，这个造作的是轻是重啊，是好是不好啊。那所以啊，是有罪过还是有福报，那都不知道啊。其实我们看这个里面说的，其实我们有很多出家在家，其实也是一样的啊，都是啊，举个例来讲啊，不知道为什么要供佛啊，然后就很在意很执着，哪些水果不能供佛哦，芭乐不能供佛哦，这个释迦不能供佛啊，那你都不晓得。那天天很虔诚的啊，放一杯水在佛前啊，那么他心里面想，这一杯水放在佛前啊，我这可以得多少功德，多少功德啊，这个恶鬼可以多少利，我这可以多少功德。那么这些其实都是啊，不知道有罪无罪了，有功德没功德了，有福报没福报了，有过失没过失了啊，都不知道。反正人家说有，那么就有啊。那类似像这样啊，其实我们很多人，其实我们的修行为什么要这么修啊？包括我们持戒，为什么要持这条戒？为什么要诵这一部经？为什么要念这一尊佛啊？为什么要拜这一个菩萨？其实大部分的人其实是我们可以这样讲，顿根无慧，不别好丑，不吃轻重，不知有罪无罪，有福无福啊。其实大部分人是这样的啊。所以这个来看，我们要想想啊，就是说想想我们自己 啊，但我们对于我们所做的啊，所念的，所说的，我们有没有明白，有没有明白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做了做什么用啊。那我现在做了之后，我有什么作用，就是有什么功德了啊。所以我常常说，学佛的人第一件要明白什么是佛，为什么要学佛啊。那我学佛了之后，那么产生了什么样的作用啊。那基本上你都要先理解，诵经也一样，念佛也一样，持戒持咒，诵经念佛拜忏啊，你都要理解我为什么要做这件事，做这件事对我有什么影响，有什么好的影响，有什么不好的影响啊。那么为什么啊？所以我说诵经都要知道，诵经念佛啊，基本上都一样啊，持戒，反正这些都是行为，这个叫做修行。那么在修行里面啊，就是你所修你所行的嘛啊，你的行为里面你为什么要做这些事，目的是什么啊。所以经主要啊在告诉你修行的理论跟宗旨，为什么要做这个啊。你要未来要升人天得人天果报的，未来要出三界得解脱果报的，未来要成佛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啊，它宗旨就不一样，宗旨不一样，理论就会不一样啊。那因为你要升人天啊，那么这个就好像你要盖的是茅草屋啊、砖块屋、混凝土屋啊、钢铁钢构的屋，你要防五层地震的，防五级地震的，防七级地震的，你要防洪水的，你要防火的啊，你的宗旨是什么啊？那你既要防火又要防盗啊，那么又要防水又要防地震，那么你如果需求的越多，那么越高，那么越殊胜，那么你要的材料跟工时就越长。好，一样嘛，那你只是要升人天，那简单啊，就发真上身心修五戒十善，那么你就可以升人天
啊，不堕三恶道。那你如果要出三界啊，那你就要发出离心啊，修这个三十七道品啊，或修三无漏学界定位啊，你就可以出三界，正转凡成圣。你如果要成佛啊，那就不是啦，你要发菩提心，修六度四摄啊，然后要才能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啊。那人天的话，这一生修，下一生就可以生了啊。那如果正三果的话，这一生不正阿正成圣者的话，转凡成圣的话，如果这一生开始修，总说都至少要三生，至少要三生。如果生人天不用，你这一生修，下一生马上就可以啊升天，看你要升哪一天啊，那看你的福报。那如果你要出三界的话，转凡成圣啊，那么正阿罗汉的话至少要三生，总熟脱至少要三生。那如果前两生你真修了，这一生就可以，前两生没有，你至少要修三生啊，没有那么快，就好像房子盖越高就没有那么快。如果你是一般普通的，一天就可以啊。如果你要盖很高的结构很强的，那就不止了，又要防盗，又要防水，又要防震的，那就不止了啊，那个地基都要打一天的啊。其实就是这样嘛，总说的，如果你要成佛呢，那至少要三大阿僧祇劫啊。所以这讲的是这个嘛啊。因为讲到顿根无畏，我们特别有感触了，因为大部分的佛教徒，其实佛法不同于外道，最重要就是智慧，最重要智慧。那智慧显现在哪里？显现在你看待一切事情的观念，你做一切事情的方法，以及你应对一切事情的态度啊。你面对这一切事情，烦恼的事情，苦的乐的，好的可意不可意，可爱不可爱的事情，你是什么反应，显现出你的智慧啊。那你为什么要做这件事？你做这件事是为了什么？显现出你的智慧啊。就是说你智慧显现在哪里？那你怎么修行？显现出你的智慧。你为什么要这样修行？显现出你的智慧。你面对的境界的时候，你是怎么反应，怎么修行？显现出你的智慧啊。所以我们如果没有从这个地方，你其实大部分的人啊，即使修行啊，持戒、诵经、念佛、拜忏，一样是顿根无畏，不别好丑，不知轻重，不知有罪无罪啊。我这样拜了之后，到底我会消多少业障啊？我这个佛前点一盏灯，到底我会得到几世的光明啊？我智慧会不会增加啊？那么你不知道嘛，你只是祈求，虔诚的祈求，专注的祈求，然后希望，你就不晓得为什么这样做会有这样的果报啊。那你不知道为什么，你希望有，但不一定有，啊，所以就好像你炒菜，人家跟你讲啊，这个番茄里面啊有丰富的维他命 C 啊，你就拿很多买很多番茄来煮来吃，结果没有，为什么？番茄经过煮后，维他命 C 就会被破坏，啊，你没办法嘛，因为没有，他没有跟你讲没有错，但是你的方法错了，你就没有办法得到啊啊，那这个。类似的，其实我们的佛法里面有些事他会跟你讲，比如说你诵经就会有智慧，没有错啊，诵经就会有智慧，但是看你怎么诵啊，诵之后有没有如理思维啊，那你没有啊， 你哪来的智慧，你的闻所成慧还是很薄的 啊。那么真正的智慧是正所成慧啊，那必须闻所成，思所成，修所成，这样啊，一气呵成，然后连贯，那么成为正所成啊。那你没有，你其实是不容易的。好，那现在在说亚阳生了啊。好，那现在来看，若有生事啊，如果生事是什么？是生事，生团中大众，在生团，在团体里面啊，生团就是出家众啊，聚集在一起的团体叫做生团啊。那就是说大众在生团大众中的各种事啊，就是跟大家有关的各种事叫做生事啊。那一般。律典里面常常就生事生觉，生事生断啊。出家人的事由出家人自己来做决定啊，其实就是你这个团体的事嘛啊。比如说我们法人禅师啊，那法人禅师啊要决定什么事啊，法人禅师人来开会嘛啊，就是这个僧团里面的。那其他的人你又不住在这里啊，那你又不是里面的人，那你不能干涉这里的事物啊，早上要吃什么？几点要吃饭？几点要打板？要做早课要做什么？早课做晚课做什么晚课？啊，然后大家来决定啊，然后类似像这样叫生事。
那生死，那这个的生是比较啊，讲到两人共振啊，就是两个人吵架。那两个人吵架，那你没有办法知道哪一个是对，哪一个是不对，因为你也不知道戒律里面啊，那么的说法，因为戒律里面规定得很清楚的嘛。哦，如果是这种状况，那要怎么处理？这种状况要怎么处理？啊，我到没有办法处理的时候，啊，就有七灭阵法啊，也是一种处理方式啊，就是已经。比如说你可以知道轻跟重，哦，这个是你不对，这个是你不对，哦，这个是怎样，这个是怎样，那真的是大家讨论都没办法解决了啊。那么灭阵法啊，如因如草覆地，即如草覆地啊，那类似像这样。好，那么它也是一种解决方式，但是你都不知道，所以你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种问题，不知道如何解决这种问题啊。那么也有可能你解决，但是解决的是错误的啊，你越解决问题越严重啊，这是一种啊，就不能断绝，默然无言，就是你都没有办法，你都没有办法解决，你也不知道啊。那么，譬如白羊啊，乃至人杀，不能作声，是名牙羊。好，那我就很好奇，为什么是白羊？黑羊不行吗？啊，黄羊不行吗？啊，那为什么是白羊啊？当然，白牛、白马不行吗？白鹿不行吗？啊，其实也可以啊。那我们来看一下，他为什么要说白羊？好，那我特别去说一定要白羊吗？那有没有什么原因是要白羊？那其实是这样子的，我们先来看这个尼居陀梵志经，他说先讲啊，不能听说如聋，无所说是啊，其实就是不能说啊，主要就是哑羊啊，他只是讲哑羊。好，那么哑羊，那么就是你修行修越久，烦恼越多而已，愚痴越重而已啊，对，是在对你没有什么大帮帮忙啊，但是至少啊，那他比一般的人还好了啊，因为他就是无所知嘛啊，那不能听就是人家讲你不听了 啊那就跟没讲一样，聋者一样啊，就叫如聋如哑啊。好，那现在来看宝云经里面，譬如白羊啊，他讲白羊愚痴无知而不能识啊，识别善恶之事啊，他这也重在你要亲近谁啊？那你没有办法啊！你亲近的是恶知识，而不是善知识。善知识就是能够提升你生命的价值的啊，能够让你向善、向上、向解脱的，主要是这样，而不是供你吃、供你住啊，那对你好，啊，不只是这样啊。一般我们就觉得善知识就是啊，供我吃、供我住，然后对我很好，待我像小孩，待我像父母，不是啊。真正为你好的，就是要能够提升你的戒定慧啊，那么创造你生命的价值，提升你生活的品质啊，那只是其中之一而已，主要是要创造你生命的价值。生命的价值来自于你向上向上向解脱，也令别人向上向上向解脱啊，其实是这样的。好，那么这善恶知识，他不能辨别善恶知识，这个是他说譬如白羊啊，那这个十论经啊里面啊，那么讲到一样，有一痴犹如白羊，闻善法已不能受持啊啊，那么亦不为他分别演说啊，不是善不善啊，一样跟这里讲的一样。好，那我们就要来看，那为什么是白羊呢啊？那么从这里大概可以知道啊，除恐灾患经，他说毗舍离有一年瘟疫啊，其实毗舍离灾难蛮多的。我在看经历的时候，看到毗舍离常常发生灾难啊，那都很凄惨啊，那么死亡无数啊，死了很多人啊，三灾啊，三灾流行啊，国家大有啊，那么就是各个朝代啊，各个地区基本上啊都轮流会发生的啊。那么婆罗门啊，问去婆罗门啊，然后有人就建议要用白马、白牛、白羊啊，当然白后面还有很多了啊，就动物了。那为什么都是白呢？那么应该是白是只能代表清净的啊，所以他们在做祭祀的时候，那么都用白色的动物。那么这里白羊，其实羊也会叫啊，羊怎么可能不叫呢？羊也很会叫啊啊，那其他的动物也会叫啊，那为什么说这个羊都没有办法说啊？那有可能是第一个就是动物
动物它说不出来，它就是叫而已。姓牛也一样啊，啊，牛也是这样叫啊，也是这样啊，啊，但是一般我们都看都是写白羊，都是写羊雅羊啊，没有写雅牛，啊，没有写雅马的，没有，都是写雅羊，啊，那么就是它可能在，啊，我们先讲这个啊，用你来祭祀，镇压解除，以囊却之，囊却这个瘟疫啊，啊，就牺牲祭祀了。那羊有可能就是，啊，有可能就是羊，啊，那比较在做祭祀的时候，他不知道他要死，还是说他不知道，啊，所以他比较不会叫。那大部分用白羊做祭祀，啊，那，啊，可能白羊是比较常见的了，所以大家都习惯啊，这雅羊雅羊，啊，那么要死了都不知道，啊，那这样不好，他也不知道，啊，他还以为大家把他装扮得很漂亮，然后怎么样啊？可能这样啊，因为我们也不晓得他为什么要用白羊啊，因为大智度里也写白羊啊，啊，那他可能就是祭祀用的，然后用这样来说明啊。那么你即使你不晓得啊，你不会辨别好跟不好啊，那不会说啊，那这个是雅羊。好，那你看这个时候佛弟子说，不是用牛啦、啊、羊啦、啊、这些，而是要用善来去除这个灾难，恶就是灾难，啊，这个瘟疫嘛，灾难嘛，要去除这个瘟疫嘛，啊，那这个雅羊大概就是白羊，为什么？第一个为什么用羊？第二个为什么用白羊？啊，那羊可能就是祭祀的动物之一啊，它可能就是代表而已啊，就好像你说用白牛，那你说为什么用牛不要用羊？也有可能这样，那羊可能是比较常用的，因为羊不像牛那么大只。啊，牛，而且牛是比较属于神圣的，当然他们很多祭祀也用牛啊，但牛比较大只，比较费钱，羊可能比较不会。那么其他的动物可能就比较小只啊，那这个可能就是啊，那么如果确定要理解说啊，那这个为什么要用羊啊，那么可能就是要有了解到一点印度的文化，那它可能只是代表性而已。啊，只是我比较好奇的是，那为什么是白羊？黑羊难道不行吗？啊，那我们后来看到这个经就知道，这个它多数都是用白色的动物，白色代表纯净的，啊，白夜黑夜啊，那么基本上也是这样。好，那这个是所谓的雅羊身，那这三种都是凡夫，有好有不好，有一种虽然也好。虽然看起来是好，但实际上不好，啊，就分三种。第一个就是好的嘛，啊，就有修身嘛，啊，那但是他人别好走，这个是好的，啊，但只是未得到而已。这个是第二个是无修身，啊，就是不好的，一看就不好的，啊，第一个是一看就好的，第三个是看起来像是好的，实际上是不好的，啊，就不破戒吗？啊，但是他没有智慧嘛，啊，出家最主要的就是要有智慧啊，要有智慧，智慧才能出三界。好，那第四个就是啊，真实是好的啊，那前面三个还是凡夫啊，而且还没有确定啊，他这一生好，他下一生可能不好，啊，他是没确定的，这一生不好，下一生也可能好啊，那是因为凡夫就除非你证圣果啊，你就决定好。不会再不好了，不会再堕三恶道了啊！那你有智慧，不会再退失了，不会变成愚痴了啊！不会了啊！那这个就是实身啊！那实身基本上就是圣者啊。那么实就是真实的啊，因为前面有讲到嘛啊，身的定义啊，那基本上啊，那就是杀者啊，然后这个会出三界啊，那么。阿罗汉证无生啊，这个是他的目标了啊，那他真正可以达到这个目标了啊，杀贼啊，那么应供有福报了，可以应受人天供养了，而且就是真的可以出生死轮回了啊，就无生啊，不会就是决定可以得无生了啊，就是不再生死轮回了，那么真实是人间的福田。啊，我们说是行福田，行走中的福田，啊，佛也是，即使其他的正果圣者也是，啊，那所以叫真实身。那基本上就分学人无学人，
住四果中行四相道。好，那我们先来理解一下四相道，四果四相道这个概念，种种得作啊。那这个四相道一般来讲啊，应该是这个啊，但是啊，另外有一种四相道啊是这个。那这两个其实都可以说得通啊，因为它都是圣五根圣者啊，心净年定慧了啊。那这个我们是大概可以参考，那应该是以这个为主啊。比如说四相道，通常来讲四相四果叫做四双八倍嘛，四相四果四双八倍啊。那有四相，四相就是这个啊，这个是四相：须陀洹相、斯陀洹相、阿那含相、阿罗汉相啊。那其实就是相须陀洹相、斯陀洹相、阿那含相、阿罗汉啊。那基本上就是先有一个出果相，相出果，这个叫出果相啊，这个叫出果相，相出果。那么相出果，然后证出果，相二果证二果，相三果证三果，相四果证四果。那么这个叫四双八倍。那这里以前都叫做有学啊，到这里叫做无学啊。所以这里讲有学无学啊。那么住四果中啊，你可能在这里，可能在这里，可能在这里。那么行四相道，就是行，你住四果是因为你行四相道啊，就是那么你才你比如说啊，你断三结啊，比如说这个出果断三结，四相道，如果依四相道来讲，断三结啊，那么这个薄贪嗔痴啊，这恶果之后就薄贪嗔痴了啊。那你之前从有漏到无漏啊，我们写一下好了，我们把这个四相道稍微说一下。通常修行的次第是这样。重返入圣啊，那有很多种说法啊，三十七道品都在说这个的啊。但是修行解脱主要以智慧啊，那么智慧基本上是从有漏慧到无漏慧啊，从有漏慧到无漏慧啊。那这个后来就会牵扯到啊，有定没有定啊，那么解脱心解脱慧解脱啊，那么以无漏慧为主。无漏慧才能得解脱啊。但是无漏慧是从有漏，无漏慧是从有漏慧来。那么有漏慧主要是闻思修，有漏慧就是闻思修啊。那闻里面啊，那么最重要就是要有正信正见啊，基本上是这样了啊。就是我们大概把佛法的一个修行次第主要的啊说了一下啊，就是闻啊，闻所成思所成，修所成啊，这个是正所成，就闻思修正，闻思修正啊，这个四个次第。如果依大智论里面来说，四种陀罗尼来讲，闻持陀罗尼、分别支陀罗尼、入音声陀罗尼。啊，那么这个第一义啊，这个是正路十相陀罗尼。如果依大智论里面的说的陀罗尼啊，它基本上归纳可以成为四种啊，我们写一下好了。这个叫做闻持陀罗尼，陀罗尼是总持啊，对一切法的总持，一切法义的总持，闻持陀罗尼就把它背起来啊。这个是分别之陀罗尼，借由分别而理解的分别之啊。这个是入音声陀罗尼啊，由这个意而入这个法啊，入音声陀罗尼啊。音声就是你所闻的啊，所思的啊。那么这一些经文啊，入音声陀罗尼，那么这个就是变成实相陀罗尼。是像陀罗尼，好，那么从有漏慧啊，这个是正所成，我们稍微知道。那么，如果啊，那么你先听闻经法，然后修的时候啊，当然就有很多种修法。那不外乎这个是谁？比如说，它基本上这整个来说，就是一般这里叫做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
有戒有定有慧啊，这中间呢 啊就你当你闻此之后啊，它基本上就是这里说的啊，简单讲就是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那么以断除烦恼为根本。好，所以他这里啊，断三解，烦恼里面，烦恼里面主要是见烦恼跟爱烦恼，啊，烦恼主要是见烦恼跟爱烦恼，啊，我说叫见惑思惑，啊，见手段修手段啊。那么见惑里面主要都是观念上的三解，那么三解里面啊，那么三解里面最主要的就是戒禁取见跟见取见，非因即因，非果即果，戒禁取见，见取，戒禁取，啊，没有啊，这个见啊，主要这里啊，就是我们讲三解里面的啊，讲三解。啊，这个啊，这样讲好了，啊，三界，啊，你看啊，烦恼里面见跟爱啊，这个不要写啊，写三界好了，啊，见烦恼、爱烦恼里面，三界是属于见烦恼，啊，见烦恼。那么最主要的，最主要的是要先断戒禁取，观念上的错误。跟疑，对佛法、对四谛三宝、四谛的怀疑，啊，没有正信啊，其实就是没有正信。三宝四谛啊，有疑，主要是四谛啊，啊，那其实是一样的。苦集灭道修行的次第，啊，没有办法正确的认识三宝以及四谛啊，这个是疑。那么这个两个不能断，身见不能断。啊，你没有正确的方法，你没有正确的方法，正确的次第。正确的修行观念跟次第方法。那这个有错误的修行观念跟方法。见，见就是执着。啊，你有了错误的修行观念。和方法，和修行的方法次第没有，你错误的，你有了这个，你就不可能有正确的，你没有这个，你也不一定有这个，啊，就所以你这两个都要具足，啊，那疑就是没有正确的，没有正确修行的观念跟方法，啊，那么有错误的修行观念跟方法，啊，那么基本上这两个没有办法断生见。啊，所以三解就是戒禁取见、疑跟生见，啊，然后戒禁取见主要在非因说，非因即因，非果即果，啊，那么疑重点在非律说律，非法说法，啊，这个啊，这个戒禁取重点在非因即因，非果即果。像外道、牛界、果界这种都是啊，那这个外道修无想天，修初禅、二禅，修四无四禅八定，以为就是涅槃啊，那也是啊，非果即果。那么这里啊，最重要啊，在于啊，非法说法，法说非法啊，非法说法啊。非律说律啊，佛法就是法跟律啊，非法说法，然后法说非法，非律说律，律说非律啊，基本上在这样啊。那么这个我们简单讲就是，这非因即因，非果即果，非法说法，非律说律啊。这个佛法这样不是佛法，你却以为这样是佛法，那这样没办法，因为你没有正确的观念啊，就好像啊。我们其实没有办法啊，那么透过啊我们的修行，那么我们就灭别人的罪啊，那是不可能的
啊，那你没有办法啊，那么只是回向给别人，然后别人的罪，因为你回向给他，他罪就消了，啊，他这种其实是没有办法这样的。好，那么这个最主要的就是你了解了之后，那么你有正确的修行观念跟方法，那么你才能断三结。那你一直朝正确的，就是苦集灭道，啊，正确的修行观念跟方法，简单讲，概要的说，叫做苦集灭道，叫做四谛，啊，那么再详细的说，叫做八正道，啊，那么再整合的说，叫做三十七道品，啊，那基本上是这样，啊，或者叫做三无漏学，啊，都可以，啊，然后这里所以啊，它基本上就是。你有这样，然后最后正确的修行，没有错误的观念跟方法，有正确的修行观念跟方法，没有错误的修行观念跟方法。那么，而且有正确的修行观念跟方法，那依照这样修，依照这样修，啊，那或者啊，这个我们讲八正道啊，那么先由正见正思维，正见正思维，然后形成正语正业正面，然后再修定。正见见思维就是见啊，比如说先有正见，先有正信，然后有正见，要先正信三宝，正信三宝，然后由三宝中佛及佛弟子听佛及佛弟子的法啊，这个就是三宝，那么产生正见，然后正见引发正思维，那么正思维啊，那么深入形成正与正业正命。知道要这样做，也知道为什么要这样做，正与正业正面，啊，那你知道有善有恶，有业有报，那你知道应该要这样做，那你也会这样做，啊，啊，你有正当的生活方式，然后透过在努力有正念正定，那么有戒有定，这个是戒，这个是定，这个是有漏慧，这个是有漏慧。然后形成无漏慧，这个是无漏慧，出世间的正见，这个是世间的，这个是出世间的，再形成无漏慧，啊，这形成慧，那这个是有漏慧到无漏慧，啊，这个是慧，那这个慧是有漏慧，然后从有漏慧，然后这个正见正思维都是有漏慧，啊，然后这个形成啊，再加正念正定，那么定慧。有漏慧再加上世间定，啊，就形成无漏慧，啊，那基本上是这样。那这个定，啊，那么根本的讲就是四禅八定，啊，那如果广大的讲，啊，那么可九住心、九次第定都包含在里面，啊，但是这个非想非想定不能解脱，啊，那如果一般来讲，啊，就是在严格一点讲，就是至少要到等持。啊，第九住心，啊，内住、续住、安住、静住、调伏、极静、最极极静、专注于去等持，啊，那么或者在专注于去，至少要在后面那边才有办法引发无漏慧，啊，大概是这样。那这个其实就是所谓的啊四相道啊，就是你虚陀还相，你这样修你就相出果，啊，那你观你这个慧观一定是要观无常无我，如果你不跟你没有断生见，那重点在断生见呢，啊。那么断生见一定是观无常，一定是要观无我。观无我可以从几个地方观，从我去观，我又可以从生理的、心理的、物理的去观，五蕴六处六界，可以从生命本身的现象去观，观缘起，啊，就是生命跟这个身心的整合来观，啊，观缘起无我，观缘起无我，观五蕴无我，观十二处无我，观十八界无我，啊。那么可以从无常身心的变化无常上去观啊，观身或者观身观受观心啊，观法啊，就这样去观到无我，那么你才可以断身见哦，啊，就是你执着这个身是我，五蕴身是我，所以你必须从我下手去观无我，从我下手去观无我，从世间立足于世间修出世间啊，其实佛法是这样的。啊，就是你立足在这个世间来修出世间，从现在啊，那么的轮回现象来修未来的啊不轮回啊，那从我从有我观无我，从无我得解脱，
那有我怎么观无我？从有我是缘起的，是无常的，是因缘生的，从这一些来观。那么这个其实就是啊，我们说你才能够向出果，向出果啊之后把三结断掉了，就证出果，就证出果啊，向出果，然后就是前面讲的这一些了，然后你才能证出果。那么把三结断掉了，身见断掉了，那身见断掉了，开始向恶果，薄贪嗔痴。啊，他已经薄那个身见断掉，他还有贪嗔痴啊，所以他开始薄贪嗔痴啊。那么薄这个贪嗔痴啊，因为他最终是要熄灭嘛，然后贪嗔痴渐渐薄了啊，然后向正恶果啊，那正恶果开始啊，正恶果跟出果差别在出果还有最多有七次，恶果最多只有一次，人天往返他就会得解脱，因为他烦恼已经薄了。啊，那所以再继续修向三果，那向三果要怎么修啊？向三果就是要断欲贪跟嗔啊。三果最主要是断欲贪跟嗔，贪有欲贪、色贪、无色贪啊，嗔只有欲界有嗔啊。那贪爱有分上界跟下界，上界是色无色界的贪，下界是欲界的贪，要断下界的贪。然后下界还有因贪而起的嗔，所以这两个再加上三结，就叫做五下分结。那其实出果已经断了三结了，所以他只要继续断欲贪跟嗔就可以了啊。那么把这欲贪跟嗔断掉了，就是下界的，就是欲界的烦恼，五种欲界根本的烦恼已经断了啊。那么再继续啊，他就证三果，那证三果再继续向最终阿罗汉目前进。那阿罗汉是什么？阿罗汉就是断贪嗔痴。那最后剩下所谓五上分解啊，那就是上界色无色界的五种根本烦恼啊。那痴是通三界的啊。那这个色贪无色贪，除了欲贪之外，另外有色贪无色贪。色贪无色贪，这个是色界无色界的贪爱啊。那么色贪是对啊。这个比如说比较注重在身心清安喜乐这样的执取啊，那么无色贪比较重在啊内心极静啊，那么殊胜的这种执取，那么这个基本上都是色贪无色贪。那么禅定的，修禅定的很容易得到身心的清安喜乐跟内心的极静，那么这一种非常的殊胜，他有可能贪着，他就会生色无色界。那这个也要断啊，这个也要断啊。我们平常如果念佛或是打坐很舒服，我们就不想起来啊，就觉得那个境界很舒服啊，清安喜乐嘛。好，那么这个其实你也不能执着啊，不只能执着身心的所有境界了，色贪无色贪，然后调举慢无明啊，无明其实是通三界的啊，调举慢啊，维系的我慢啊，无明，那把这个断了啊，根本无明啊，就是具生我执断掉了啊，那基本上就证四果啊，就是你在向色贪无上，就是你现在对欲界已经，欲界的烦恼系缚不了你啊，你已经不受欲界系缚，但是色无色界还有啊，所以就朝这样去努力，然后这个其实就是所谓的啊四相道啊，基本上我们这样讲。好，那现在来看另外一种四相道，它有很多种名词啊，其中一种名词叫做四相道啊，就是说在不同的经论里面他给他的名词是不太一样的。这个是舍利弗阿毗昙里面说的四相道啊，然后这个其他的讲很多种啊，有讲苦道迟滞，有些讲苦道迟滞、苦道乐滞啊，那么或是向苦道难行，向苦这个向苦道难行，这个向苦道乐行啊，那么有很多种啊。那么有些讲啊苦迟通行。啊，像《集异门论》里面讲苦迟通行，它是讲四行，啊，四行。好，但是它这样来看，它也是可以说是四相道的一个。我们来看，向苦道难行，向苦道速行，向乐道难行，向乐道速行。先来讲苦就是受苦，乐就是不受苦啊。那么另外一个部分啊，苦是指定位不等，定位不等有功用行啊，那所以比较苦。啊，那么乐是指定位平等，无功用行，自然而然的啦。那这个要还要用心，还要用力，还要作意，那这不用了，是乐。啊，那个
那么速是很快的，很快的证得无间定啊，断这个烦恼啊，那个是乐，所以有利有钝啊，信尽念定慧了、啊。它五根是信尽念定慧，信尽念定慧有利有钝，那么这个也叫做四相道啊，这个叫做四相道。好，那我们来看课本啊，就是因为它这里有一个四相道，那大部分应该讲是是否四相这个四相道了啊。但是你如果说行这个四相道，看起来也没有错，看起来也没有错啊，就是像舍利弗、阿毗昙这个四相道，像苦道难行，像苦道乐行啊。但是照经文来看，照经文来看，学人无学人住四果中行四相道，应该是初果相、二果相、三果相。好，但是就是我们把这些相关的拿来呀、啊，也一并了解了。好，那四中两种身，两种身可共一百劫魔。两种是哪两种？两种就是第一种跟第四种了。那第二种那不行啊，因为他不清净，不清净连结魔他都不让你参加啊，就是说那有不净者出啊，就是你有犯的要不能，你不清净你不可以来参加结魔的啊。那所以这个是他说四中两种身，就是第一个有修身能别好丑啊，然后这个也持戒，好，可供百一结魔。百一结魔啊，我们可以看底下的注解啊。那百一底下有讲，其实是101啦啊。当百结魔啊，就讲一次啦啊，讲一次。那么讲两次，要讲两次，要讲四次啊。那也有讲三次的啊。当百啊，一个人讲啊。当百结魔22，白二结魔47，白四结魔33，32加起来101。啊，百一是101了，百一是101。好，那所以他说说戒啊，受税啊，那你可以说戒，你也可以受税啊，就是你安居过后就有受酬受税啊，就多一税了啊，种种得做啊。那以前基本上出家一定要安居啊，因为下大雨你也没地方去了。老实说，那个时候啊，就雨季嘛。啊，你也不能出去，也危险啊。那大部分人也不出去，也没有人在那个时候会拿食物出来外面供养你啊。所以你那个时候去托钵也托不到啊，因为人家也下大雨啊，多危险。所以这个时候你出去也没有用，出去就是托钵而已嘛啊，或者去应供啊。那这个时候大部分都送到寺院来，都送到寺院来啊，就结下这个时候了。那平常才有乞食跟应供。那就是到外面去啊，到人家家里去啊，所以这里啊，那么他说种种得做，那都可以啊，都可以做啊，就是这两种有资格啦，有修身跟实身，四中身实身闻身啊，真实的身闻身啊，啊，因为他这里的身又分成实身有分成啊，那么身闻身跟菩萨身。那么声闻声，真实的声闻声就是圣者了，圣者有6500。那菩萨有两种啊，凡夫跟圣者啊。那声啊，有讲到他有，他这里有讲到啊，有五种名为声啊，比丘。那真正的声，他这里讲是和合啊，声且和合是声团，还有啊四种声啊。那因为实声，所以。因为真实身，因为你有凡夫身可以成为圣身啊，那所以这个这里叫做比丘身。好，我们先下课。
好，我们继续来看83页，大树5000分。什么叫大树？少过少减啊，名为大树。那底下有注解啊，或增或减啊，啊，那么就是其实就是大概了，大略大约了啊，就是这些人是大约5000分啊，其实就是5000人，大约啊是大约的数目啊，不是实在的数目，刚好5000个刚刚好，不是，可能4900，可能4800，可能4700，啊，印度人习惯这样啊。那比如说比丘尼有500戒，其实是348戒啊，300多或400多啊，那么各个律典的可能不太一样啊，那它是大概是数。大约之数的数目了，这个数目是大概啊，所以他说少过少减啊，那么或者少一点或者多一点，过就是多一点啊，啊过就是多啊，多一点少就是一点啊，有多一点，减就是少啊，少少啊，就减就是少一点啊，那么基本上是这样，那么是名为大数。好，那这个就简单讲就可以知道。那什么叫做分啊，就分就是一部分了啊，那么多重编取一分是名分啊。那四诸比丘底下就是解释，千万众中取一分5000人，是故名5000分啊。那这个就比较容易理解了。好，皆是阿罗汉啊。好，这5000分就是有5000个阿罗汉的啊。那现在先讲5000分已经知道了啊，大约有5000个人阿罗汉。那什么叫做阿罗汉啊？阿罗汉名阿罗是贼，汉是破啊，一切烦恼贼破是名阿罗汉。那阿罗汉有三义嘛啊，那杀贼啊，就把烦恼贼都断了啊，杀贼无生应供啊，那么一切肉尽一切烦恼尽，应得一切世间天人供养，所以叫应供啊。那第一个叫做杀贼，第一个叫应供，第三个阿明不否定啊，罗汉名生啊，那么后世中根不生，所以叫做阿罗汉啊，就是阿罗汉的三义啊，杀贼应供无生的啊。好，诸肉已尽啊，那么为什么能够叫阿罗汉啊？因为他把烦恼断尽。第二个啊，叫一切肉尽。猪肉已经，三界中有三种肉，三种肉叫做欲肉、有肉、无名肉，已尽无余啊。那么底下有注解啊。好，那这个肉啊，就是烦恼的一个代名词。烦恼的代名词有很多啊。那欲肉只有在欲界有而已，有肉啊，三界都有；无名肉也是三界都有啊。好。那无复烦恼，好，这里把烦恼列了很多的这种名词啊，那都叫做烦恼，烦恼的代名词啊。那其实还有啊，就是比如说毒，三毒，毒也是烦恼，它也是啊。那就是啊，其实还有很多了啊。啊，死，这里死，死这里有死也是烦恼啊啊，这里有写啊，一切劫死。那有时候会把一切劫死，通常一切劫死放在一起说，啊，就一切劫死。那这个劫其实有很多种，二劫，如果讲两劫，那个是嫉妒跟悭贪这两劫；如果讲三劫，就是身见戒禁取疑，啊，那其实我们慢慢看，就是说这里的编排有一点啊，比如说一切劫跟死，通常是。啊，我们把它写在前面啊，比较多的来讲，一切劫死大概可以这样分，劫跟死。当然，这个烦恼有很多种分类法啊。那我们来看这个劫死，那么讲多一点啊，就是一切劫死啊，烦恼啊，常常会这样嘛，98劫哈，就是98死啊。那么有时候一切劫死是放在一起，就是一切烦恼的意思，一切劫死是一切烦恼的意思。下去。
所以它也有可能是一切结识，然后底下就分这一些啊，是什么是流是恶这些啊，但也可以结跟死分开说啊，但有可能是一切结识。那么通常讲多一点啊，我们就是五上分解、五下分解，这个就是十解的嘛。啊，五力识、五顿识，这个就是十尺嘛。这个是把所有的烦恼综合来讲啊，三界的烦恼嘛，欲界、色界、无色界啊。那么这个是通欲界、色界、无色界啊。那么五上分解啊，这刚才我们讲了啊。那五下分解啊，那这个一切烦恼就不外乎是这样啊。那么也可以讲啊，五力识、五顿识啊，那么是五见，五见里面身边邪见取啊。那么这个五顿识里面啊，这见烦恼、爱烦恼、贪嗔痴慢，那么这个是包含一切烦恼了啊，所以也有可能这里是所谓的一切结识，然后底下就开始分啊，一切结识里面有分些什么？好，那这里面啊，当然这里结也可以有九结、有十结，十结就这个啊，那九结就这个啊，爱慧慢无明见取疑计牵啊，有就是归类的不太一样。好，那我们来看这个，看这个大智论里面的归类啊。那么有可能是从少到多啊。我稍微给他看了一下啊，比如说结识啊，如果我们这样来看，就是可以讲一切结识，然后流啊、受、恶、夫、盖、见、缠等断除故，也可以这样分啊，就是啊一切结识，然后后面就是什么流、恶什么什么什么啊，这个就是一切结识啊。啊，那么因为他前面讲一切嘛，然后也可以结跟死，像这里的断句，一切结死流受恶，所有的烦恼包含在里面啊，那也可以这里叫做一切，这个就是一切结死啊，因为结死是烦恼的代名词啊，然后也可以这样啊，那也可以啊结死啊，这样啊，就是说我觉得这样看都可以看得通了，看流得通。好，那么流的话，那我们说结，如果因为死啊，基本上也有，如果要从三，如果照次序来看，结死后面的流受恶都是四个，然后夫五结五夫五盖五见十缠，所以一切结死结有三结，如果从照次序来看，从小的开始讲。三结是什么？身见戒禁取疑啊！你看哦，就是说他为什么这么编排不知道啊？三结，然后三十，三十里面当然也有讲六十的啊。那六十里面啊，那三十就是贪嗔痴，三结就是身见戒禁取疑啊。这个是三结。那三十呢？三十就是贪嗔痴，这个是三十。五顿识里面的三识特别说这个是三识，这个是，所以如果要这样看，这个两个前面是三开始说啊，三结三识啊，然后四，因为它照次序来看三四五十嘛，你看你如果把它看它的编排是这样，那如果不要这样看，一切结识啊，或是从识啊说明一切结识，然后三结三识，然后四流，四流就是四瀑流啊，一般讲四瀑流啊，然后四受，受应该是取啊，受应该是取受啊，但是还没有确定了，但是应该可能是这样，因为没有受这个烦恼啊，它翻译的问题啊，所以四受应该是四取，那四取是欲取、见取、戒禁取跟我与取啊，就是爱取有的取。好，那所以那也有可能这个受是啊，应该是受是取的啊，爱取啊，那也有可能是不是有爱啊，那也没有特别爱，三爱，爱也是只有三个而已。照理来讲啊，前面的假设是结识啊，三结三识，四流四受四恶四夫啊，基本上是这样啊。那么有三缠啊，贪嗔痴啊，但是夫的话啊，我们来看啊。那么夫也其实也叫结了，夫其实也叫结啊，那么所以五夫的话可能就这个啊，这个就是五夫啊，或是这个啊，它有五上五下嘛，那十夫十结叫十夫了啊，
但是这里我们不晓得它指的是什么，但是它其实就是烦恼的代名词，这些都是烦恼的代名词 全部都是烦恼的代名词。那五盖我们就常见了贪慧嗔恚昏沉吊举疑，这五盖我们就常见那五恶欲有见爱无明欲有四瀑流不是，这个是四恶，没有五恶，四恶。四受就四取，四流，四流，四瀑流跟四恶是一样的，四瀑流跟四恶是一样，都是这个四瀑流四恶是一样。那恶跟瀑流不一样，就是它烦恼的形容词不一样。流是漂流的意思，漂溺在这个烦恼里面，溺在这个烦恼里面。那么恶是和合，共和合比如说欲贪，这个和合，这个贪欲贪和合，这个眼根跟眼识那么它其实是和合意。那因为有这些烦恼和合，所以你才会受生死苦那四瀑流是你溺在这个生死河里面，溺在这个烦恼这个生死河里面那大概是这样。那这个后面就是这个受可能是取那盖五盖跟五见那五见就有所谓的这里这种五见好，那这种就是烦恼的分类。禅有十禅，它禅有时候叫夫，禅有时候也叫夫也叫解那讲多了那么有所谓的十禅这也是十禅好，那这个九节在九十一页里面有写好，那这我们稍微看一下就可以，就是这个烦恼的分类了。那大部分部派对烦恼的分类非常的多，非常的多。那么也有讲，像品类主任讲八禅也有讲八禅那一般讲多的就是十禅，那八禅就是没有后面的分跟负了所以各个部派其实对烦恼的分类也不太一样。好，他说心得好解脱，慧得好解脱，那基本上就是心解脱跟慧解脱了。那这个《阿含经》里面最常用的其实就是无明断者慧解脱，爱结尽者心解脱。那无明不断，爱结不尽此因灭与一因相续，长夜轮回不知苦之本尽大概都是这么说所以这里主要两个烦恼主要两个烦恼就是无明跟贪爱，这是两个根本烦恼好，那这里讲说为什么要说心得好解脱，慧得好解脱。好，那这里说到他说外道离欲人，一处一道心得解脱，非于一切障法得解脱，以是故阿罗汉名心得好解脱，慧得好解脱，就是必须把烦恼断尽才能得解脱了但是外道这里后面会举这个外道是这个数论好，我们先把这个来看完那所以因为这样阿罗汉在上面所说的这一切烦恼中，其实重点其实就是无明跟贪爱两个烦恼，那有非常非常多的烦恼那么所以常常会讲如果有一劫不断五下分解一劫不断，那么就会来这个世间，五下分解都断了就不来这个世间五下分解就证三果了嘛。那五上分解一劫不断就还有生死那这个五上分解都断了就没有生死了那五下分解还有生死，但不来这个世间了，不来欲界受生了像这个直多长者他就跟这个尼见若提子就是这外道说我已经证了三果了就是我已经断五下分解了那我不会再来这个世间来这一间受生了所以他死后是升到这个五不还天的无烦乐天无烦或无乐天里面去到那里了。好，那他说复次诸阿罗汉二道心得解脱那外道是一道心得解脱那么前面说佛教是一切障法得解脱，那这里一切障法里面主要是恶道，以恶道心得解脱
见地道跟思维道啊，就见手段修手段，见货修货啊，思货啊，基本上是这样。以故名心得好解脱啊，学人心虽得解脱，非好解脱啊，阿罗汉才是真正的解脱了啊。因为学人啊，四双八倍里面，从出果相到阿罗汉相，都还有一丝烦恼在啊，那么都还有烦恼的多跟少了啊，那出果相烦恼还很多，贪嗔痴都还有。啊，但是他根本啊已经断了，啊，所以都还不算是好解脱啊。那么有禅结死故，禅就是语啦，语禅语啊，所以还没有真正得解脱。好，那这个是讲到啊，心得好解脱，慧得好解脱。好，那接下来看，以一切诸道法满，满就是圆满啊，就是他在解释什么叫做好解脱。那第一个是啊，那以一切障法得解脱，这个叫好解脱。第二个是啊，见地道思地道解脱，叫做好解脱。第三个啊，诸道法圆满，叫做好解脱啊。那诸道法就是行种种功德啊，三十七品都是诸道法啊。那道是解脱道，那么你要得解脱道，你要有这一些资粮功德啊。那如果你资粮已经具足，你观五蕴就可以证无我。证无我，断尽一切烦恼，就可以得解脱啊！像须跋陀罗这样啊，就最后他也没修过佛法，也没听过佛法，最后佛要入涅槃啊，听佛说了不久就证阿罗汉了啊，然后而且还找佛先入涅槃啊，那个就是他的诸道法已经圆满了。那诸道法不圆满，你就要怎么样？要修，要先正信正见啊，心净念定慧要这样啊，或者戒定慧啊，要看啊，或者七觉知或者八正道。啊，你的次第啊，看你欠缺什么，你就要补什么，啊，要不然你不能得解脱，啊，那这个叫做诸道法啊，所以三十七品是三十七诸道法。好，他说外道等诸道法不圆满，啊，有的行一功德，有的行两功德，啊，就是他没有了，他少啊，那即使念佛也跟你讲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啊，一样，啊，那就是这样，无量寿经就跟你讲啊，要。多修功德啊，或多少修善啊，都一定要的啊。那但是外道因为他这一部分做的少，所以求道不能得啊。如人但布施求清净啊，布施有布施的福报，但布施没有智慧的布施也得不到清净，要三轮体空的布施才能得清净啊。那所以。这个是外道啊，他没有办法具足一切诸道法，所以啊，他不是好解脱啊。那么佛教能够具足一切功德，所以名好解脱啊。这个是他在解释所谓好解脱的一个啊。那么第三种说法啊，那第四种是啊，不退阿罗汉啊，那么是好解脱啊。这个在八十七页就讲这四种啊。好，那我们再来看。它底下有一点点，稍微有一点点小复杂啊，因为它讲到这个数论的理论。他说：“如人四天啊，即四天了、啊，言能脱忧衰啊，能够脱离啊忧苦灾难啊啊，能得常乐国中生，能够升到常乐国啊，就像我们讲的极乐国。”啊，就是升到那边受这个幸福美满的日子啊，无欲自在的日子啊，常乐国常常都安乐的国土中了啊，能够升到常常安乐的国土中啊，有一点像我们的极乐国安乐国啊。那亦更有人言啊，这婆罗门说你只要透过祭祀，所以他叫做祭祀万人嘛。你透过祭祀，你要消灾有消灾的方法，要征服有征服的方法，要免难有免难的方法，要升天有升天的方法，但是都是透过祭祀。仪轨不一样，但是透过祭祀啊，你就能够升天、消灾、免难、征服、增寿啊。你向财神祈祷，你就可以生财；你向智慧神祈祷，你就可以得智慧啊；你向除灾难神祈祷，你就可以除灾难啊。类似像这样，好，亦更有人言。八清净道，啊，八清净道这个其实是牵涉到这个数论的说法，
自觉闻读经，为内苦，为大众生苦，为天苦，得好师大布施啊。他说，但说第八名清净道。好，那这个我们必须要稍微说明一下，不然不知道。要先讲数论的理论啊，那你才会知道他在说什么。那他底下也有引经七十论，经七十论就是数论的经典。我们先讲啊，先引这个经典好了。这个经七十论，它这里没有啊，它这里注解，我们看它注解，它只引这个三苦的注解啊，解释这个三苦，但是它下面没有引用。其实它这个是卷二。经七十论卷二，但卷三其实他有说到这八个事，八件事。所谓八清净，八清净道就是依这八个因缘可以得解脱了啊，得清净。那清净是牵涉到他神我证的这个神我脱离自性的束缚而得清净。那么你怎么样神我？因为这个数论主要就是讲神我跟自性啊，神我是这个精神的最高精神的这个元素啊，原子。那自性是世间一切事物物质性的这个根本最初的元素啊，原子。那么因为你这个神我啊，这后来的说法就是你的神我受到这个自性的束缚，所以不能得解脱。那你现在有这种八种因缘，有这八种因缘可以让你的神我不受自性的束缚而得解脱啊，其实是这样的，所以它叫做八清净道。好，那卷三有这么说，就经七十论。经七十论是数论翻的经典啊，数论的经典把它翻过来的。还有另外一本圣论的，叫《圣宗十句议论》。那我们前面也有讲过圣论的啊，就是引百论的那个是在破圣论的啊，九种十法的。那这里啊，先来看它的经七十论卷三。他这里没有引用啊，他没有看到啊，所以他这里说到，说这个，他说思量文读诵，思量就是这里的自觉了啊，思量文读诵。思量文读诵啊，就是这里的自觉文读经啊，我们把它大智论的把它放上去好了。自觉文读经，啊，就大智论的自觉文读经啊，思量文读诵啊，离苦三有得。离苦三，就是离三苦了啊，然后有得，那寄送啊，就是这个就是离，就是自论里面的为内苦，为众大众生苦，跟为天苦啊，写在这里好了啊，三苦三种苦啊，一为内苦，因为为内苦而离苦了。啊，等一下，后面会写内苦、天苦、大众生苦、众生苦。啊，大众生苦其实是为外苦了，内苦外苦了啊。但是我们看它原文，然后第三个啊，为天苦，这是外在的众生，天是天气、人乐这种啊，为天苦。啊，其实就是内。自己身心的别人其他的众生六道有情众生的苦，其他有情众生的苦，自己身心的苦，以及环境的苦啊，基本上是这样啊。那这种是三苦，这个是大智度论的了啊，三苦离三苦了。那有得
有德是大智慧里面我看哪些啊？德好事啊，德好事。得好事，那这个是啊，应该我们要写一下，要不然你没有把这个文找出来，你根本就不知道他讲什么啊。那等一下我们还要讲数论的，你才会知道他说什么啊。思量文读诵，离苦三有得。好，他说应思成就吧，这个不行，应思成就吧，应思。成就八啊，思是第八种啊，就一二三四五六，有三种吧，七八八四，因为这八种而得成就啊，就是说因思成就八，因为这八种而得成就，成就什么？解脱，成就就成就解脱。那么这个，那最后一句，他最后一句说前三成就过，等一下我们再来解释。前三成就过，然后这个钩主要是啊，他说像那个钩钩住罪相，可以降服这个罪相。那么他的理论就是，你神我，神我是清净的，自信是杂染的。那么神我受到自信的缠缚限制，所以他不能解脱有生死啊，所以你要透过观察思量，透过这三个，主要是这三个，主要是透过这三个啊，然后得到智慧，然后去除掉自信给予神我的束缚，那么就能得解脱啊。其实他讲的是这个。好，那我们先来看，先了解一下数论的这个数论的主要的一个理论啊。那么你知道，你才知道他在说什么了。好，那么先来看啊，他数论他是这么说，他主要啊，先来了解数论好了啊。数论一般叫做升趋论啊，升趋啊，那有时候叫迦毗罗论。迦毗罗据说是迦毗罗仙人啊，那么这个是传说了啊，迦毗罗仙人做的，所以叫迦毗罗论啊。那佛法把它叫做语众外道跟语寂外道啊，或者叫做语众外道。不过这个都是六师外道，不是，这个是六派哲学里面的。六派哲学它是在佛灭后才开始有的啊，在大圣的时代啊，可能就特别兴盛。佛陀时代只有六派哲学，那六师外道六派六师外道，那佛陀时代只有六师外道了。六派哲学是在佛灭后才有的，啊，那六师外道是反婆罗门的。六师外道基本上都尊婆罗门，尊释迦牟尼啊，这我们要稍微知道，叫做语众外道或语寂外道，就是我们稍微先了解一下这个数论的这个主要的思想。好，那它的两大根源啊，就是这个一切事件都是由这两个合合而有的啊。那么这两大根源，所以它基本上是叫做二元论啊，两大根源。所以它实际上我们把它叫做二元论世界。那么通常二元论是指，是这整个世界有两个基础物质，一个是精神的，一个是物质的，就是两个这基本精神的跟物质的合合而有，那所以叫做二元论啊，两大根源。那两大根源，一个叫做神我，一个叫自信。这个自信不是我们的自信很容易连接到我的自信啊，它其实不是，它就是这个物质本身有的特性。啊，就是原来就有的啊，那这个是物质性的，这个是物质性的，物质最初的元素，最初的物质元素跟最高的精神元素，这个是最高的精神原子啊，我们叫做元素了啊。
啊，基本物质啊，啊，这最初最高的，这个是最初的，啊，就有点像我们的极微一样啊，最初的物质原子。好，那么现在神我原来啊。我们就是我们有一点类似像我们的这种如来藏啊、清净灵魂啊这种放我啦、啊，类似像这种观念啊，它由自信啊，因为由这个自信，那么产生啊这个觉生这个觉啊，这个觉主要其实就是啊升起这种分别了。觉知分别啊，而生自我意识，由这个起觉，由自信啊，那么起这个觉啊，起觉就是升起这个觉，升起这个觉，觉就是分别啊，也不是分别，这是觉应该分别应该后面的字啊，那升起这个思维啊，啊后面它也有啊，先我等一下再来看。先升起这个觉，然后由这个觉升起这个，我看一下哈，升起这个我慢，啊，再升起我慢，啊，然后我慢再升起，啊，由这个我慢再升起无大，啊，这个我慢是由自我意识来的，啊，是这个是由。这个是由思维分别来啊，这个是由思维分别来。这个是自我意识，由自我意识的我慢，那么就升起所谓的五大，五大就是地水火风空。因为它是物质的部分而已，地水火风空。那有时候我们讲四大，有时候讲五大，啊，四大就地水火风，啊，地水火风空，啊，然后从五大，这三个，这一五个、六个、七个、八个，这八个叫做八根本自性，这个是根本的啊，八根本自性。然后它会产生变化啊，那由这个它产生由五大，由五大再生五维，五大生五维，五维其实就是五维就是我们说的五尘啊，色身香味触，五维就是我们说的五尘色身香味触啊，因为地水火风生这个这些嘛，色身香味色法就是色法的根本啊，色身香味触。我们把它叫做五尘呢，啊，我们把它叫做五尘。好，那由五维啊再生，由五维再生五支根啊，我们叫做五根的，它叫做五支根啊，人了知的根，我们就是五根呐、啊，眼耳鼻舌身，这是它的理论啊。眼耳鼻舌身，好，那有五根再生五境啊，叫做五座根啊啊，它啊没有啊，十这五境已经是五尘了，五尘境，然后五支根再说五座根，再生五座根，五座根我们比较没有看过啊，五座根它叫做语手足，语言。手足啊，然后这个生殖器排泄器啊，这个我们比较没有听过，还有排泄器啊，就是像肛门这种的排泄的器，就是器官的，好，它有这种功能，然后从五座根啊，然后升起这个所谓的心根。好，那这个十六个，这里叫做十六变异
这个都是从这边由这个八根本自性变异而来的，啊，十五十六，这个叫十六变异。那因为一切法这个自性里面有三种特性，好不好？它有三种特性，萨多啊，它有三种自性，好不好以及变异的特性，所以它一定会变异。好，我们先把它看。好，我们就写三个啊，自性有三种，一个就是好，或是自。一个就是不好，恶，啊，或就是钝，智，这个就是钝，智痴。第三个就是它会变动，会变会动，啊，那所以它一定会变啊，它一定会产生变化。那么这一些就是它统称，包括这个神我，包括这个八个、十六个，包括这个神我啊，那么加起来。啊，这个神我，然后自性本身跟自性延伸的，那么加起来就有24个，加上神我一个，它就是要25谛。啊，它就是25谛，这种真义好。那现在来讲这个啊，就是25谛里面，它讲到这八种。那么它第一种啊，第一种是所谓的思量啊，思量它这里叫做自觉。那第一种它是说啊，因为思量故得解脱啊，就是思维什么呢啊，这个大概是这样的啊，这个我们等一下先插起来啊，第一个先解思量啊，这个我们擦掉了啊，大概可以吗？可以，我们就擦掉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个一个来讲啊。他疏论也有破斥佛教的，佛教也有破斥疏论的。好，那第一个因思量解脱。第一个，因为这八，它叫做自论，本来叫做八清净道。啊，就是依这八种得清净，依这八种道可以得清净啊，就依这八种，第一个思量，啊，思量就是思维啊，我们前面讲要思维分别，啊，那他要先想，就是这个因思量故得解脱啊，因为思量得解脱，啊，那思维。他要思维，思维什么呢？何事为甚？何？他讲到几个？一何事为甚？啊，什么才是最殊胜的？何物真实？何物最究竟？那这三种是前面三种是最主要的啊，最究竟啊。那么这个是由这个思维得解脱。那么思量矣啊，他写很多了，我们就不写那么多啊。思量矣，即得究竟，即得智慧了。思量矣，即得智慧，因智慧就得解脱。好，我们是简单讲啊。啊，当然，他的智慧就是了知25谛，啊，然后知道神我要脱离自性，他的智慧是这样啊。那所以是不一样的啊。既得智慧啊，就是知25谛义，知25义。
二十五地啦，啊，就是二十五义，啊，义理的义啦，是二十五地。那么由智慧得解脱，既得智慧，由智慧得解脱。得解脱，所以他说八清净道其实是八种得解脱的方法，解脱才清净嘛。啊，那你不清净，你就是受自性的束缚，你不清净，你就是不能得解脱啊啊，得解脱。这个是他的说法。那第二个读诵啊，那么有啊，你啊有闻啊有闻，第二个是闻，第二个是闻。第二个是闻，啊，那闻一样，闻读诵其实都一样，啊，由八字分，啊，那么得二十五地义，啊，那么这个闻它里面有八个次第，啊啊，写一下好了，啊，一欲乐，就是你好要听闻啊。啊，这个跟我们的次第其实也有一点像的。其实他们大部分也是我们清净上是听闻正法，如理思维，基本上也是这样啊。好，欲要听闻，这是第一个啊，这个叫做八字分，等一下我们再来说啊。第二个叫做专心谛听啊，我们也是谛听，谛听善思念之啊，专心谛听啊，了解一下书人到底在说什么了啊。然后第三个读诵。那不是，第三个是摄受，第三个是摄受，第四个是意持，啊，我们基本上都讲受持，受持，啊，就是听受，然后意持，那么第五个知意，知具意了，啊，第五个。就分别，你能够知道他说的、所意持的、所听的这些句子、文句的义理，知句。第六个思量，啊，又回到思量了，思维啊，所以他这其实是一样的，他还是要回到这里，然后思量之后，检择如实令入，然后检择。第八个啊，如实令入，然后就知二十五第一，然后一样，后面一样啊，就得智慧，由智慧得解脱啊，然后即得智慧啊，就是知二十五第一一样啊，然后得解脱啊，得解脱。那这个是文，那第三个这里说的是读经，它就是读诵啊，没有，这个是第三个，我刚刚写错。第二个是闻他读诵啊，一样啊，这是他这里是闻他读诵啊，写在这里好了。那一样是这个过程啊，一样是这个过程，闻他读诵。如果照他写的是这样，就闻他读诵，然后知二十五第一啊，那这个是第三个啊，我们把它写一下。啊，这个是第二个闻他读诵，这个是他写的多一点啊，我们稍微写一下。第二个写在这里哈，其实它过程也是一样的了。但是他写，我们看一下哈，这个是由闻得解脱，啊，闻，简单讲啊，由闻得解脱，由闻，然后思量，啊，就这样，啊，由闻得解脱，简单讲，那我们简单讲，然后这个第三个我们就不用重复，读诵。
那文字后会读诵啊，文字后会读诵啊，或是文字后会思量，文字后会思维啊。然后他这里，他叫这个叫做八字分，这个叫做八字分啊，他把它叫做啊八种成就智慧的次第啊，他把它叫做八字分。那这前面三个都要有这样的过程啊。好，那这个我们稍微知道。好，那第四个。第四个就是说的三苦，畏三苦，这里是思量文读诵，离苦三啊，畏三苦。畏三苦这里分啊，这里的分法啊，它其实是内苦、外苦跟天苦啊，它其实畏三苦，因为畏三苦，所以离三苦。啊，想要离三苦，想要离三苦，就要找到苦的原因，啊，苦的方法，离苦的方法，啊，但是他们离苦的原因跟离苦的方法跟我们不一样啊。那么他基本上是这三个苦，啊，内苦、外苦、天苦，内苦、外苦、天苦。那这个底下注释就有了，啊，我们就不多说了啊。那底下我们看注解76。啊，内苦又分身心的苦，内苦又分身心的苦，啊，那外苦就是啊有情众生啊，那么包括人啦、啊、动物啦、啊、这一些造成的苦，啊，那么甚至他说三崩地裂、啊、造成的苦，啊，这个是所谓的也是外苦，啊，那他这里讲天苦啊，寒热风雨。啊，那么天气这一些，闪电这一些，那其实我们如果可以这样分，就是身心的苦、有情众生的苦，以及啊那个环境的苦啊，就把它放在一起了啊，这三个。好，那这个因为它底下有引卷二的说法，我们就不多说啊。然后第五个就离三苦，那他是这么说了啊，他是说，那么有一个人因为有这个苦，他想要离苦，所以他就会去。找善知识，他就会去找善知识，或是会去听经，会去诵经，会去了解要怎么离苦啊。那么为苦所逼，所以往欲啊，往欲善知识啊。那么求闻听这个法啊啊，这位三苦，他基本上是受苦所逼，受这个苦所逼啊，就好像你有病找医生。治好病一样，那有这三种苦所逼，所以啊，那么欲求之灭此苦因，欲求之想要知道为什么会受苦，怎么样可以不受苦啊？欲求之灭此苦因啊，不要再受苦了，没有苦因就没有苦果啊，灭此苦因。往救施家生八字分啊，去到就去找老师了，亲近善知识。往救施家啊，那我们就是去伽蓝寺院啊，那一样啊，往救施家，然后生八字分，就这个这里啊，想要听闻，想要听闻怎么样除苦，专心谛听，摄受意持，然后如实录啊，那么生八字分。啊，所以他说这三个就是解脱的因缘嘛。因为你苦，你因为受苦，你想要离苦嘛，想要离苦，你就会找离苦的方法嘛，你就会修行去离苦嘛。就好像你有病，你就会找医生看病嘛，想要把病治好。那他道理是一样的。好，那这个是，那也因为这样，也因为这样啊，得25地啊，他还有一个叫做六行观啊。等一下我们再来写好啊，然后生八字，然后。这个啊，生八字，然后入六行观，生八字分入六行观，六行观等一下我们再来讲，就是他的修行的次第了，跟我们的文思修正类似啊，入六行观，然后而得解脱。大家有兴趣啊，回去也可以看一下《经济史论》卷三啊，他写的很多了，那我们没有办法写那么多啊，好。然后这个是第四个，第五个是
啊，是没有四五六，这个是四五六了，啊，四五六，第七个，啊，第七个，第七个它是啊德好师，啊，这么快啊，德好师他自己也善有德，他说善有德，德好师。他是写善有德，德善有了啊，那这是这里的有德啊，有德就是善有德啊，善有德。他是说，他说这个不从八字分德，但从善有德智慧啊，不从八字分啊，不从八字分，但从善有德智慧。那么有智慧就得解脱。有智慧了知二十五地得解脱啊，但从善有得智慧，那么依智慧得解脱啊，就这样。那第八个，第八个就布施，因施成，因施，第八个就是施布施。那布施他是说到啊，他讲的啊啊，我们用念的比较快了啊，很写的。他说有一个婆罗门啊，他举例啊，那么人家都很讨厌他啊，他知道人家讨厌他，所以他就。他就出家，啊！但是出家之后，人家也讨厌他，他的师父、他的同学、他的同学、他的朋友都讨厌他，所以他没办法，他就跑到啊比较少人住的地方、边边住的地方。他也知道他自己福报薄啊，然后人家姻缘不好，所以他就住到比较没有人的地方，比较没有人愿意去的地方。那因为那个人那个地方没有人去，所以他唯一的修行人，所以很多人都供养他。那么。但是他自己也吃不了那么多，所以他把得来的供养很多又送给其他的人啊，亲友啦，这些一般的人还是需要的人，牧人啦 啊其他的，反正他吃不完，他就把这些的东西就送给别人。结果后来，因为他就住在那个边边的村嘛，结果后来这些村人就很喜欢他，因为他在他们就有很他有供养都会分给大家嘛，啊，所以很多人就变成都很喜欢他。啊，这个是说因为布施啊，然后后来他在这个地方安居完了之后，他就回到他师父那里，把很多他的供养送给他的师父、他的同学，因为他的师父、他的同学、他的师兄弟都很讨厌他。后来因为他得到的很多东西都全部供养他，供养他师父、供养他同学、供养他师兄弟，所以后来慢慢这些师兄弟跟老师也都很喜欢他，啊，那很喜欢他之后，他师父就开始跟他说法。啊，那跟他说法之后也是一样啊，就变成善友，本来是恶友就变成善友啊，因施啊，因施，那么得善知识说法啊，也许是他的朋友是老师了啊，得善知识说法，得善友啊，应该是这样啊，因施得善友，因善友又得智慧啊，就这样，那得智慧就得解脱。啊，基本上是这样，所以他这里在举这八个，啊，叫做八千见道，啊，就是因为这八种原因，这八种原因，你不那主要是这三种，主要是这三种，主要是这三种，因为这八种原因，你可以得解脱。那他后面讲，大智论后面讲了一句话啊，他说，但这个但说第八名清净道。为什么这样讲呢？这八种不都叫清净道吗？他的意思是要看到第三个，第三个最初外道若行一功德，但布施求清净，就是他只有一功德，他单单因为布施就可以怎么样？他其中一个都可以啊。但是这基本上会连到这里啊，就是说因为布施得善有，因为善有得解脱，单单因为布施他就可以得清净，就是他的功德没有具足了啊。他重点再回到。但说第八名清净道，第八就是大布施嘛，布施啊，就布施给很多人啊。所以如人但布施求清净，意思就是求这个解脱道嘛啊。那解脱道因为人家不喜欢他，人家跟他没有善缘啊，所以他布施得这个善缘，依这个善缘啊，得听法闻法之后得智慧得清净啊，基本上是这样。所以说他但行一功德。啊，基本上是这样。那前面有八个啊，但是主要是依这个布施，然后能够得智慧，依智慧得解脱啊，依智慧得闻法啦。那其实前面三个都包括进去，得闻法，得自觉啊，
那么其实是这样，但是他强调在强调在他即使他们得解脱，也不是八个都成就才得解脱的啊，其中一个两个他就可以得解脱。那跟佛法讲要具足一切证阿罗汉的意义不一样啊。那所以后面又讲啊，但布施持戒说清净，有但布施禅定说清净，有但布施智慧说清净啊。那这种种道不具足，若无功德，若少功德说清净，所以他一处心得解脱，不免好解脱啊，涅槃道不满足。好，这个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下次再稍微把这个啊六行观可以稍微说一下啊。六行观呀、啊，现在讲一下。六行观其实就是刚才我们写的啊，那个他说二十五地里面，你要见五大、十一根、五为、慢觉、自信这六种过失，你要能够厌离，因为你是受他的束缚嘛，他是辗转而有的嘛。刚才我们写的那个二十五地。二十五地其实就是二十五地是慢觉自信这三个，那自信升起五大十一根，十一根就是五根，五座根、五支根，还有心啊，这十一根，然后五为就是尘啊。那么这个你要观这些过失，就是观自信的过失啦、啊。那自信分这六个嘛，五大十一根、五为、慢觉。啊，还有自信本身，那这六个你去观他的过失，那么离自信而得解脱，那这个叫六行观，啊，这个叫六行观。那八字分六行观得解脱，他们是这样子的。好，那这里就是主要讲到啊这个偈啊，那这样我们大概就差不多知道他在说什么啊，不然你看这个偈什么第八清净道到底是在说什么啊？但是这样大概知道。那如果要更详细哈，你们就可以去看那个原文啊。那因为我们只是要说明这个偈而已。好，大家合掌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